哦，接下来我们来看这个定义啊，矩阵如何加跟减啊，也就是矩阵的加减运算。首先，我们假设 A 矩阵啊，它是一个 m 乘 n 阶的矩阵，B 矩阵呢也必须是 m 乘 n 阶的矩阵哦。那这样子呢，它们两个相加哦，A 加 B 它假设它等于 C 哈，C 矩阵，那 C 矩阵呢依旧是 m 乘 n 阶的矩阵。好，那它里面的这个元素 Ci 阶是怎么来的呢？就是把原先 A 矩阵相对应的元素 Ai 阶哈，跟这个 Bi 阶两个加起来。那就形成这个矩阵个别元素啊，相对应的元素相加。那 i 呢是浮标哈，代表的是列哈。那 j 呢是代表的是行哈。好，所以相对应的元素啊，这个 i 可能等于一二到 m，那 j 呢从一二到 n 哦。